大家好，我是东子。昨天晚上下了一晚上的雨，今天我又去那边捞鱼去了。我那个渔网一直放在那个流水口，现在都还在下雨，下了一晚上，早上还在下。看一下我们这边的院子啊。现在看一下这个泥鳅笼啊，先看一下这个泥鳅笼。有一根啊。两根啊，有两根泥鳅。看，弄到两根泥鳅啊，三根，有一根死掉了，在那个泥鳅里面死掉了。这泥鳅可以吧？现在来看这个鱼笼啊，渔网，看一下，看有没有鱼。哇，好多鱼啊！看到没有？把它捞起来。看，好多鱼啊！看，这么多，这么多鱼，还行啊，收获不错。没有了。现在给大家看一下我的收获，还行吧，收获挺不错的啊，也有一餐菜。好了，今天的视频就分享到这里了。朋友们，我们下期再见，谢谢大家的观看啊！今天收获一餐菜啊！